莉莉和森林的秘密。莉莉是一位居住在森林边缘的聪明女孩，她对森林里的一切充满了好奇。从小，莉莉就学会了如何观察自然，从动物的行踪到植物的生长，她都能洞悉秋毫。莉莉的爷爷经常告诉她，一个机警的心是探索自然和保护自己的最好武器。有一天，莉莉在森林里发现了一条隐蔽的小径，她跟随着这条小径深入森林。途中，她注意到一些不寻常的迹象，比如乱七八糟的脚印和被翻动的土壤，这让她意识到可能有人在森林中从事不当活动。莉莉决定小心调查这件事情。她利用自己对森林的了解，隐蔽地跟踪这些脚印，最终发现了一群盗猎者正在设置陷阱，捕捉野生动物。莉莉知道她必须取行动来保护这些无辜的动物，但她也明白直接对抗这些盗猎者对她来说太过危险，因此她决定使用她的机警和智慧来解决这个问题。莉莉悄悄地摧毁了部分陷阱，并利用自己制作的标志引导动物避开危险区域，同时她留下了线索，引导村里的成年人发现这些盗猎者的行踪。最终，盗猎者被村民和当地警方抓获，森林中的动物再次安全。莉莉的机警和勇敢行为获得了大家的赞扬，她证明了机警不仅可以保护自己，还能保护他人，甚至整个自然。杰森的夜间冒险。杰森是一名在大城市里工作的侦探，他以敏锐的观察力和机警的思维著称。一个月黑风高的夜晚，杰森接到了一个案件，一批珍贵的艺术品在运输途中神秘失踪。这个案件看似普通，但杰森凭借着他的直觉，感觉到事情并不简单。在调查过程中，杰森发现了一系列微妙的线索，从运输车辆的异常路径到目击者提供的模糊描述，每一个细节都可能是解开谜团的关键。杰森的机警不仅体现在他对细节的敏感，还体现在他如何连接这些看似无关的线索。在深夜进行调查时，杰森发现了一处被遗弃的仓库，似乎与失窃的艺术品有关。他没有贸然行动，而是决定观察并找到最合适的时机进入。他利用自己制作的简易侦听设备，捕捉到了里面人们的对话，确认了这里正是艺术品被暂时藏匿的地点。杰森知道单枪匹马是无法对付里面的犯罪团伙的，于是他悄悄离开，回去整合更多证据，并联系警方。在他的精心策划下，警方组织了一次突袭行动，成功捉拿了所有犯罪嫌疑人，并找回了所有失窃的艺术品。这次行动不仅让杰森在警局里声名大噪，更重要的是，他再次证明了机警的重要性。在面对复杂多变的情况时，机警能够帮助我们保持清晰的思维，及时发现问题，并找到解决问题的最佳方案。莉莉和杰森的故事向我们展示了机警性格的价值，不论是在保护自然环境的过程中，还是在解决复杂案件时，机警都是我们最宝贵的品质之一。它让我们在面对未知和危险时，能够做出快速而准确的判断，保护自己和他人的安全，并有效地解决问题。通过这些故事，孩子们学会了在日常生活中保持警觉，锻炼自己的观察力和思考能力，成为一个更机警、更聪明的人。晚安。